金马仑菜农和班台渔民物物交换。欢迎收看4月25号报道正能量新闻的新闻最正点。本期新闻由 FINE 100%有机珍珠艺人赞助播出。行动管制令来到第39天了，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。新闻最正点持续为您报道正能量新闻。首先，让我们来关注今天的确诊人数。卫生总监诺西山今天宣布，大马新增51人确诊，累计确诊达5742人，2人死亡，累计死亡人数达98人。今天也有99人出院，累计出院达3762人。马六甲河变清澈，行动管制令限制了市民的活动，更阻断了外国游客的到访，意外地让马六甲河变得十分清澈。河中的鱼儿因为少了人类的干扰，在短短一个月内就恢复勃勃生机。马六甲河流的相关负责人表示，燃料和垃圾少了是河水变清澈的主要因素。金马仑菜农和班台渔民物物交换。物物交换是古代流行的交易模式，如今金马仑的菜农和班台的渔民也决定来个物物交换。由于行动管制令导致很多人停工，许多金马仑菜农的蔬菜和班台渔民的海产无法卖出去，白白浪费掉。为了减少食物浪费，两地居民决定物物交换，让金马仑的人可以吃到新鲜的海产，也让班台的人可以吃到新鲜的蔬菜，皆大欢喜。接下来是商业资讯。超过40年良好销售记录 ，FINE 100%有机珍珠薏仁。1975年 ，FINE Japan 公司研发了100%有机珍珠薏仁，其美肌功效深受市场好评，热卖超过40年。与一般的薏仁产品不同，经过 FINE 精心挑选的有机上等珍珠薏仁，含有更多的营养素，能减少我们体内的黑色素，让肤色变得更均匀透亮。此外 ，FINE 有机珍珠薏仁含有42.5%的多酚，具有强大的抗氧化功能，可以让皮肤保持年轻活力。其中的功效包括美白祛斑、抗敏消炎、利尿消肿、改善便秘、降低血压、提升免疫等等。FINE 有机珍珠薏仁是100%天然产品，荣获日本最权威的有机 JAS 认证。想要购买的朋友，欢迎扫描二维码。感谢 FINE 100%有机珍珠薏仁赞助本期的新闻最正点，让我们有能力继续为您报道正能量新闻。接下来，我们把时间交给国际组主播陈学生。您好，我是陈学生，马上为您报道国际新闻。梁志强改编《我们不一样》，祝齐心抗疫。我们都一样，努力了，我们的命，我们来决定，不期望有捷径，配合就会赢。新加坡著名导演梁志强把《我们不一样》这首歌曲改编成《我们都一样》，呼吁新加坡人遵守社交距离，体恤前线人员的辛苦，好好的配合防疫工作。越南两童用红包钱捐20000口罩。越南的两个小孩子用了他们储蓄了很多年的红包钱来捐20000个医用口罩给英国，来帮助他们抗疫。英国驻越南大使在推特上感谢这两个小孩，并表示他们年纪轻轻就懂得关怀世界，让他感到非常高兴。英国动物园呼吁民众捐款救动物。英国的一家小型动物园目前面对缺乏资金的问题，疫情期间没有了游客，也就没有了收入，园方没有办法喂饱动物。为了避免动物饿死，园方最坏的打算就是为动物进行安乐死。目前园主在脸书呼吁民众捐款拯救动物。我们都一样，面对着病毒，我们绝对不可以抱持着侥幸的心态，每个人都有可能感染病毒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做好防疫措施。为了自己，为了我们身边的人，我们绝对不可以松懈下来。那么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交回给冰燕，谢谢。最近我在网络上看到不少网民公开批评那些捐款拍照的人，说做善事不应该拍照，做善事拍照的话会没有福报。其实我真的很为那些做善事的人感到委屈。做善事拍照，一方面是为了抛砖引玉，二方面是为了向其他的捐款者交代，无论他们出于什么目的，他们确确实实都帮助了别人，网民又凭什么指责他们呢？如今我打开社交媒体，90%都是负面新闻，大多数都是医疗系统崩溃，或者是很多人感染新冠肺炎的图文。我多么渴望可以看到多一些正能量的照片，所以请大家不要再批评那些做善事拍照的人，好吗？
行善拍照并不可耻，因为行善传递的是爱和希望，无论他拍照与否，我们都应该为他点赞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最正点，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，我们明天见。我就是要你，我就是要你，我就是要你好看。